神界位于三界之巅，浩渺无涯，由掌握本源之力的8大至尊势力统治。除此之外，还有3大飞升者势力与神族分庭抗礼。初入神界者为神人，无法飞行或瞬移，不仅要服役1000年，还要随时提防强者掠夺，处境艰难。幸好我有流星泪与迷神殿助力，不仅能飞行，还能凭借灵宝与天神一战。天神得以运转空间法则与各类神通，成就一番豪强，其力不可小觑。听闻亿万天神终身愧于空间法则，不得寸进。星辰变功法大成后，我亦能操控新宇宙空间之力，会比他们走得更远。小雨果然不凡，但对掌握时间之力的神王来说，天神也不过蝼蚁。山川倾覆，时光停滞，皆在神王一念之间。他们会是你最强大的阻碍。但天道无界，神王亦是骑士，成为能够完全驾驭时间的至高无上的天尊，才是真正的大道所向。原来如此，兰叔，还有比天尊更高的存在吗？小雨，丽儿的父皇已向神界宣布招亲，周显他是你的最强竞争者。看来要与他们争个高低，必须有成为新的将士。出来，否则陷入空间裂缝中，你可就万劫不复了。看来一个新的将神就要诞生了。以你如今的实力，想要在招亲上拔得头筹，怕是困难。青衣大哥，丽儿，周显背后不仅有雷伐城，更有那位雷伐天尊坐镇。丽儿，我一定会光明正大的亲力为妻。秦羽，我看你天赋异禀，臣服于我，就放你一条生路。不知小雨这一劫要如何度过呢？我生或死，没人能决定。你们说这神界是什么样的？贝贝，小黑，在神界，神人是弱者，想活下来，只能靠实力。看来只有成为神王或者炼器高手，才能正大光明的赢取利益。秦羽，臣服于我，就放你一条生路。生或死，你选。今天就拿你开刀，试试我的阵法。丽儿，宇哥。
既然我给了你活命的机会，战斗的地点就由我来挑，你有意见吗？哼！这……哼！谢谢大哥。大哥，你让他们正面厮杀，却把空间缩得如此之小，让鹏魔皇这厮的速度优势完全发挥不出来。在那里面，灵活才是最重要的。我说过，鹏魔皇一定会答应和小黑正面交战的。你以为只有你的速度快？说，我父母是不是你亲手所杀？是又如何？你这不该来到世上的孽种！今日，你我二人只有一人可活，就凭你？不是才艺，我今天就送你去见你的父母。约住！小黑这是豁出去了。刚才要是没有黑羽战甲的防御，鹏魔皇已经赢了。小黑等了这么多年，绝不会倒在这一步的。是你让我失去双亲，是你灭了白家满门，是你对我夫妻追杀不止。今日，我必要跟你做个了断！惊天一棍！父亲、母亲、白皙，我为你们报仇了！此处就是你的葬身之地！只为这一场当夜幕和漫天雨纷纷落下，听到呼吸微凉，感知所向，千年来这一击在更难加。当夜幕和漫天乌云落下，听到小黑，都结束了。是，都结束了。这一击或许会痛望。这传承金冠当如何处理？干脆你收着得了。我不喜欢，就是这东西害得我家破人亡。既然如此，这是你彭族的传承至宝，我们理应归还。多谢青羽兄。想来如今仙魔妖界，怕是无人能与你相比了。也不知道暗星界下一任经行军是谁，实力可否与你相当？下一届？之前收到消息，现任经行军快要渡神劫，君主争夺大战，估计马上就要开始了。果然被我猜到了，鹏魔皇一死，你们就会来这儿。走，跟我回去。如今仇也报完了，总算可以当新一任的大元皇了。
你就饶了我吧，我根本就不是当大元皇的料。我说你是，你就是。哎，我的神节都感应到了，马上要渡劫了。啊？怎么会比我还快？我本想把大元皇之位传给你，好好进修，以待神节呢。我们三兄弟打算一块儿渡神节，恐怕是当不了这大元皇喽。啊，万万不可呀！渡劫人数越多，这神节威力会翻了倍的上涨。三人同渡神节，根本就没有成功的先例啊！那我们就要做开天辟地头一个。大哥，你为什么还要去争金行军之位？明神殿的封印不是都解除了吗？江岩和银花姥姥曾警告我，在渡神节时，不要借助蓝书的宝物，免得引起注意。好，如今我们三人齐渡神节，风险又增加了许多。为今之计，只有获得金行宗的传承之宝来渡劫，才能安然无虞。总算得到消息了。我还以为你对君主之位不感兴趣。我对君主之位的确不感兴趣，但对传承之宝，我倒是有些想法。神节将近，你怎么知道的？要不然，你要那传承之宝又有何用？定是看中它能助人渡神节之效。倒是逃不过你的眼界。金行军即将飞升，君主争夺战就在眼前了。秦玉偏偏在这个时候出现，你让我如何不着急啊？莫慌，上次给你的探灵宝珠可在关键时刻助你，待到它露出破绽，我也会暗中出手。金行军太强了，这第二道神劫如此轻松便化解了。那是自然，历代金行军从未有人丧命过神劫。只剩这第三道了。三重神劫最强的就是最后一重，君主即使成功，也不会像前两重那么容易。第三重很强吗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成功了！果然还是经受住了心魔。难道这神劫不是一开始就有各种幻境影响心神吗？你二人有所不知，这第三重神劫乃是混合劫，蕴含了神雷以及心魔物。心魔物？如你所言，神劫从一开始就有幻境影响，可那也只是幻境而已。但方才第三重神劫中的心魔物一旦包裹你，将会有连绵不绝的各种心魔直接攻击你的灵魂。但金行军有了传承灵宝相助，自当可以无视神雷，从而全身心的去抵挡心魔，甚至主动攻击那些心魔。这也正是历任金行军都可以顺利渡劫的原因。如此说来，待到我渡神劫之时，不管心魔威力如何，都应该主动攻击，灭除这些心魔。刘星，待会儿你我还有刘兰就要一同去见守护长老了，听他吩咐君主争夺战一事。下一任金行军将在你们三位之中产生。一旦新一任金行军决出，他就有资格融合金行灵珠，体内的金之力将会提高10倍，甚至于更高。10倍？这只是其一，肉体力量提升数十倍，
坚韧程度也大大提升。即使上品神器，在你们面前都犹如烂泥一般。就算是神劫中的神雷，也伤不了你们半分。肉体防御无敌，岂不是可以横扫整个仙魔妖界了？如果我融合了金星灵珠，就一定能开启气武殿。长老，我自愿退出此次争夺战。为何？有了你，我还争什么？刘星，到时候你可别手软了。那是自然。来了。刘星，现在认输还来得及。要战便战，何须多言？战斗拼的是身体，就算你灵魂修为高又怎样？你的境界还不足以领悟灵魂的重要性。让你一招，该我了。谁用你招？你根本不是我的对手。这宝珠，你骗我！燃灵之法虽能短时间内提升战力，可一旦施展，即便战胜敌人，自己也会燃尽生命，陨落无遗。此战已不是决斗，而是捉摸。不然这疯子燃尽生命之前，不知会做出什么事来。可惜，灵魂境界的差距是无法弥补的。刘星大人，赶快滴血认主！大人安心在此融合，不会有人来打扰的。力量起码增加了10倍，应该可以开启气武殿了。福伯，您在等我。发现你来到附近，我便在此等候了。秦羽，你离开迷神殿没多久，为何又回来？这次来，我准备带您一同离开。
离开这儿？不行不行，在迷神殿没被新的主人掌握前，我不得出迷神殿半步。那要是有了新的主人呢？啊，你能开启器物殿了？福伯，将这门拉上去就行了，是吧？对，可你……起！你成功了，福伯，您可知道器物殿内的布局？自然知晓，请随我来。哎，主人在的时候，器物殿的宝贝比现在要多上不少。但为了炼制传说中的天尊灵宝，他带走了一些珍奇材料，还将5件鸿蒙灵宝给回炉，取走了其中的鸿蒙灵器。5件？放心，主人没有忘记继承人。这个房间之中便收着主人留给你的3件鸿蒙灵宝。福伯，那3件鸿蒙灵宝在何处啊？鸿蒙灵宝具有灵性，如果他不想让人发现，即使在你面前也察觉不了。仔细看看，你现在应该可以看到2件鸿蒙灵宝了，就在你眼前。在我眼前？那小船有古怪，若在我眼前的话，想必是那座石塔。第3件若看不到，想必在那石屋内。那是飞元神舟，在神界也属于极为珍贵的辅助性鸿蒙灵宝了。那石塔为锁神塔，也是辅助性鸿蒙灵宝。这双血丝手套是一件具有攻击性的灵宝，有这3件灵宝，只要你达到天神境界，便能在神界纵横一番了。凭我的实力，想炼化这些鸿蒙灵宝，需花费不少时间呢。这3件鸿蒙灵宝先收着，你以后慢慢炼化。毕竟只有完全炼化，才能发挥最强威力。我们先去炼火殿看看主人留给你的另一样东西。福伯，此处看起来是一处星空，实际上空间并不大。那些星星看似遥远，其实只是一种幻术吧？对，你果然聪明。主人的实力虽然强，可是还没有达到炼制出一个空间的地步。那石屋内部是整个迷神殿的核心，里面有9颗紫元火珠炼制而成的炼火手环。你需尽快炼化了那炼火手环，才代表你真正掌握了迷神殿。对了，福伯，那些卷轴是什么？那些卷轴是主人所记载的阵道900卷，里面的东西是炼器高手最根本的技能，也是你必须掌握的阵法。炼器必须要掌握这些阵法吗？当然，成为一个炼器高手需要会的很多，其中最难、最重要，也是最基本的，便是对阵法禁制的领悟。任何一个炼器大师都是一个阵法大师。领悟这些需要多久？有人很快，数万年就可领悟，也有人很慢，
数十亿年都没什么成就。还有108年，我就要渡劫飞升了，肯定是来不及。还是先炼化炼火手环吧，这阵道等进入神界再学吧。炼火手环，秦羽，你先滴血认主，然后才可用体内真火炼化这手环。成了。以你的灵魂境界，要炼制成功，估计数千年就足矣。太慢了。在星辰空间内的真火源头处炼化，应该会快些。上面达到原点后期，否则应该没有一丝金光才对。看来还需要多吸收一段时间。我已成功炼化了炼火手环。什么？短短10年就成功了？您已是迷神殿之主，阿福见过主人。傅伯，您还是称我为秦羽就可以了。主人，这是老主人定下的规矩，我不能违抗。今后还请主人叫我阿福就好。福伯的称呼，阿福愧不敢当。福伯，如今您的主人可是我，那今后您是不是听命于我？那就行了。您依旧是迷神殿的管家，而我依旧称您为福伯。收。主人，此传送阵可通向碎金流之外。想不到福伯您竟也是阵法大家呀！跟随老主人那么多年，对阵道900卷也略有参悟。福伯，您的实力如何？速度和身体强度，我能赶超上部天神，可我无法感悟自然，所以实力只与下部天神相近。既然如此，我还有一件事想拜托您。自从羽儿从迷神殿归来，一晃已闭关50年了。秦德，你生了一个好儿子啊！不知玄帝陛下亲临，所谓何事？想着秦羽还有40余年就要渡劫了，我给他寻了一处地方飞升。羽儿飞升渡劫的消息一直是对外封锁的，他又如何知晓？父王，此事不简单，我定会彻查到底。怎么，你们还有疑心不成？我可是一片好心呢。玄帝陛下一片好心，我等怎会怀疑？只是玄帝陛下还真是为了我的事煞费苦心啊。羽儿，你竟提前出关了。父王，我们感觉到神劫将近了。秦家上下已受玄帝陛下照拂颇多，怎敢再麻烦？您的一片好意，秦羽心领了。秦羽，我知你心中仍有芥蒂，我只是想弥补之前的过错。你若不信，从今日起，我寸步不离秦家，也不接触任何秦家以外的人。你若还不放心，我这就下令，
让和秦家弟子结为道侣之人暂回宗门避嫌，也禁止观看你渡神劫，如何？表面示弱，实则变相威逼。他若真留在秦家，父兄随时有危险，而让秦族弟子的道侣都折返宗门，那岂不是直接挑明秦家怀疑他们？真是阴险。好，那就如你所愿，有什么冲我秦羽一个人来吧。不必如此麻烦，那飞升之地就有劳玄帝陛下了。如今都是一家人，不用这般客气。秦羽，你还剩下40余年的寿命，你秦家一族也只有40余年的寿命了。玄帝，我正好借此机会，将你这一脉从我秦家连根拔除。大哥，魔界当今的修罗魔帝正在外头等着见你，说是叫什么雾龙，你认识吗？是他呀，请他进来。拜见前辈。果然如你所言，100年之内就成了9级魔帝。说吧，来找我有什么事？晚辈来这儿是为了感谢秦羽前辈当年遗失枪法的施恩。言重了，我当初破开封印，其他的高手也看到了，但只有你有所领悟，这是你自己的能力，与我无关。但晚辈仍旧不知晓道在何方，所以你来这里是想让我再演示一招，好叫你寻得突破之法。还望前辈赐教。万千大道各不相同，最终都会归于一道。今日我就再给你演示一遍，看好了。多谢前辈赐教。你走吧。这雾龙能弄懂吗？关于道的领悟不可言传，只能靠他自己了。此人将来怕是要称霸仙魔妖界喽。以后的事，谁说的准呢？对了，大哥，玄帝传讯过来说，渡神劫之地已经找好了，总算要来了。秦德，不必过于担心。秦羽兄是仙魔妖界的翘楚，渡神劫自然无虞。秦羽，3人同渡神劫，神劫威力可不是3倍，而是8、9倍，甚至于10几倍。就算你能扛住前面2道神劫，我倒不信你看到自己的父亲被杀之后，心生还丝毫不乱。大哥，我总觉得不该在此渡劫，那个玄帝肯定有阴谋。你们只需专心应行，其他的交给我。
3人同渡神劫，我倒要看看这神劫威力到底如何。来吧，爷爷们才不怕你！神劫一开始便是这等威力，秦羽，你逃不过今天了。如此多的雷劫，就是青帝行远他们的第1重神劫，也只是9道雷劫，此次却81道，威力不容小觑。嘿嘿，我的惊天一棍刚刚练成，就拿这个小试牛刀，再加上我，定能安然度过。大哥，如何？不错，这第2道神劫由我来挡。好，那这神火劫就交给大哥了。黑色神火，往日神劫哪来如此多的黑色神火？父王，不会有事的。去！青羽，你果然比我想的还强。如若不是我早有安排，说不定此番你真能度过这3重神劫。狒狒，小黑，这第3重心魔神劫恐怖异常，还是交由我来对抗。大哥，那怎么行？是啊，咱们一起。不可，你2人灵魂境界尚不足以对抗，可能会被重创。更何况那玄帝不知有何阴谋，你2人替我留心。放心吧，我有把握。最后一道考验要来了。秦德，去死吧！不好，父王！主人有令，任何人不得伤及亲人。不可能，你是何人？父伯，谢谢你。大哥，这是怎么回事？
早知玄熙他有阴谋，我又怎会不防？父伯，从今日起到飞升之日，我父王、大哥他们的安全就交给您了，尤其要当心玄熙。我这一眼息阵完全覆盖了这里，任何人的一举一动我都一清二楚，也可瞬移到任何一处。你好强，一掌不但毁了我的肉身，还能灼伤我的元婴。你会后悔的。不好！秦羽果然感应到了我这个九级仙帝。秦羽，3人的神劫变成了4人的神劫，威力只会更大。秦羽，我就是死，也不会放过你。风雨哥，主人，我不能进入劫云区，为自己小心。玄熙，你我之事始于我，可当初是他欲谋夺我的宝物，还间接害死了我的弟子，最终你却连我的亲人都要伤害。大哥，第3重神劫要来了，你我兄弟同生共死，此番一定能成功渡劫。庆帝金行军的第3重神劫，神类不过是灰色的，这就是黑色的。他们的神类细如发丝，而这却如囚笼一般。大哥，我们一起到。这玄帝一死，神劫已远超我们的想象了。我们3兄弟同生赴死，半步不退。小黑、狒狒，你们现在就站在我身边，切不可太远。这心魔神劫，我自有办法。金星灵珠，鸿蒙灵宝，今天就让我感受一下你们最强的威力吧。心之力，起！父，别担心，小雨他一定没事的。娘，爹和大伯、二伯肯定能渡过难关的。金光，是金光。心魔攻击竟然被秦羽破坏了。有了金星灵珠，果然对飞升渡劫大有助益。不等心魔攻击，我又有何惧？
父王，大哥，玄帝虽死，但他麾下之众势必会为他报仇。我先将秘籍迷魂传授给你们，凡是通过考验的人，便依旧算是我秦族的一份子。再加上万寿谱内的供奉，定然能保得我秦家周全。好，小雨，我和父王定不会为我们秦族留下祸患，你安心飞升。我已解除了你们3位的灵魂束缚，还你们自由。假设你们觉得外界没意思，就暂且生活在秦府内。没事，正好传授黑瞳郭凡些技艺。多谢。仙魔妖界太没意思了，你留我在江兰界里修炼好了，到时候我随你飞回神界。何时飞升，已经知晓了吗？就在这几日之内。不过，我要先去暗星界一趟。怎么也不提前告诉我们一声？那飞升的时候，我可得去送你啊！不必了，我这趟来就是想同你们道别的，顺便把金行灵珠归还。温风，这金行灵珠想必不久就会归你所有，以后我们在神界相会。神界相会。别哭了。爹，你放心，我和郭凡哥哥一定会照顾好娘的。心渐暖，人成花，自难花。记得那些冬夏，不知道我住了何方，烽火暗，人离散，还能总相伴。该走了。别太心如麻，轻舟将过，流年似流沙，就让回忆作伴，割不断，山高路。